不上学，一上学就肚子疼，那打针去吧。不要那有对象。那你要去哪里？去买油条。哎呀，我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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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放假。你不想上学吧？我想放假，我想放假。我想放假。不要我的吃饭，我不要我的吃饭。舒服吗？这回喊完了，舒服了。你说你哭啥呀？你看你作业你不完成，马上开学了，你快写吧。学校为什么不上？我就不想上，我天天都不上。19+1算不出来啊？算不出来。你说什么？我把它关掉，我不想上学，我也不要再挤了，穿穿衣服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不上幼儿园，就在家里面陪妈妈，好不好？不行，我非要上幼儿园。我不让你上幼儿园。